我是怎么都没有想到，还有那么多人不知道菊粉。大家好，我是兰兰。昨天呢，后台有很多人私信我哈，跟我聊有关菊粉的话题。那今天呢，我再把这款菊粉介绍给更多还不太清楚的朋友们，我就不一一回复大家了。菊粉呢，它就是可溶性的膳食纤维，是从天然植物的菊苣当中提取出来的。如果您是经常加班，作息不规律，又经常工作学习需要坐着，缺乏运动的朋友，或者呢，您经常爱吃火锅，平常很少吃水果蔬菜的，那么，还有呢，就是或者哈，2到3天不接大号，要是接呢，就特别的困难，很费力气的朋友，那你就要常备这款菊粉了。那摄入菊粉呢，它有助于维持正常的肠道功能。而这款千行家的菊粉呢，您看它的配料表，菊粉呢占了 99.99%， 而 0.01% 呢是 VC。 它里面呢有一个小勺子，每天呢不要超过3勺。正确的饮用方法是每天早餐的时候加在牛奶啊、豆浆啊、咖啡都可以，或者您加在150毫升的温水当中冲服也可以。现在双十一呢，虽然已经过去了啊，双十一的时候呢，它3桶的优惠价格是119，很多人呢都没有拍到，甚至后来也有人问兰兰还有没有活动，我说您再等等。哎，现在呢双12活动来了，而且它库存也是有限的啊，先入手呢就比较好。现在呢这个3桶的价格呢还跟双十一是一样的，119。它这个菊粉里面一桶呢是300克，平均呢一桶哈，如果每天喝3次，1次1勺的话，一个月差不多就喝完了。所以3桶呢只够喝3个月的，而平均下来呢，一天我们也就花了1块钱。如果1块钱就可以改善我们的肠道问题，是不是还是挺划算的？所以啊，如果您喝着以前喝着比较好，那现在趁着双12呢，我们就可以准备一些了。好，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。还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，兰兰都会一一的回复给大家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